们最后是有没有因为文化还是宗教分手？没有，最后是他 cheat on 我。所以他不可以吃猪肉，可是他可以吃其他东西。没错，没错。Hello，欢迎回到专辑底库，我是 Sin， 我是 Jane， 我是 Winfred。Hello， 我是 EC。所以今天呢，我们要聊的是异族恋。所以根据我们的调查，其实大部分年轻人，大概87%都没有谈过异族恋。我在路上看到很多我总觉得我身边的朋友都谈，对啊，都谈异族恋。我身边的朋友是有蛮多的，我也是，所以87%真的有点 shocking。那这是你们第一次谈异族恋呢？我本身我谈过两段，第一段其实就比较有文化差异，文化差异对，所以第二段的时候就他现在是基督教，所以跟我的文化也没有很大的差异，所以那你们两个呢？之前可能有3段4段都也是异族恋，跟马来人。我不懂怎么算，因为我是半华人半印度人，所以他们都是异族，因为我是半嘛。现在这个是华人，所以 full Chinese，然后我也是有跟几个华人谈恋爱，也是有跟印度人谈恋爱过。那在我们的调查中，其实有57%的年轻人表示不会考虑异族恋多少？57%不会考虑。 57%的话，对，那多过一半，那就多过一半。我会以为现在的年轻人比较 open 这种吧。如果你讲自己不会的话 ，you are like lessening your options。我觉得他们选择不要尝试是一个很大的like red flag，cause 因为不是说你尝过，是你根本都不会考虑，对吧？对，可能他们很怕他们的父母会反对，还是他们父母已经说过了，我不要看到你跟别的种族谈恋爱。那你们是一开始就可以接受与其他种族的人谈恋爱吗？小时候就很崇拜学校的阿邦那种，真的就觉得他们好酷哦，然后就很想跟他们来，然后进一步发展，熟一点。对，有些时候跟看华人的小屁孩那种感觉不一样，那就哇好酷哦。然后他们通常音乐方面都蛮有天分的，不然就是 rhythm 很好，你知道吗？你就会来哇，挺有趣的。我觉得说，因为本身我是华校毕业的，所以我从小学、中学都是华校，到了理工学院我才有接触异族的这个概念。当时候会踏入属于我舒适圈以外的这个阶段，我觉得挺让我惊讶的。父母也接受，所以我也没有很大的一个局限去限制我自己。因为我爸爸是印度人，妈妈华人，所以我从小已经是这种家庭长大，所以我没有去想我比较偏华人，还是比较偏来印度人，还是马来人。所以有时候文化不一样，有多一点东西聊。even 你是同样的种族，你都还是可以个性不合，还是可以分手，还是走不到最后。Actually, at the end of the day, really it doesn't matter。因为在我们的调查中，就是在不想谈异族恋的人当中，最大的原因大概70%的人说是因为担心文化差异会引起问题。我觉得我们很庆幸的没有遇到这个文化的差异。我从小就我爸爸很喜欢吃印度餐，所以每次吃印度餐的时候，他都会用手吃。对，所以耳濡目染的情况下，我就一直用手吃。我超爱用手吃饭，我觉得比较好吃香的嘛，所以我跟我现在的女朋友出去吃的时候，她有指甲。所以他用的是刀叉，然后我用的是手，结果人家就看，为什么这个印度人用刀叉，那个华人用手，有点奇怪嘛，就这样。那你有遇到什么最大的culture shock吗？那个好笑的东西是，我的男朋友是华人，可是我比他更华人。对，第一次看到他父母的时候，我进去。全部讲英语，他们的华语是哇哦，加刚当的，他们是不可以华语的。他华文的 vocab 只有我们去很像隔壁店喝酒的时候，但安迪2只大哥，然后他讲多一句安迪可以换1只人的吗 ？That's all he's Chinese。我过年的时候，我第一次去他家吃团年饭的，他们要露黑嘛，然后他妈妈叫我。
Jane, can you say the thing？ 因为他们都不会讲，所以我那个 brown person 来全部都是华人。等我讲 OK come， 等我讲的，然后我带他去我家的时候，就是那个 culture shock， 我会跟他讲，你不要讲 hello 哈，你 hello 你就死定了。这个是大姨、二姨、三姨，我跟他讲要讲 OK， 红头发是四姨，然后 curly hair 是大姨，要讲你要讲这些东西。然后他就很 stress 咯，因为他的华文真的不好嘛。那你会希望他更就是华人？对啊，我有时候真的很希望他是有一点比较多的华人 black 出来。所以因为有时候你知道，你跟人家讲话 in Chinese， 那个很像很温软，很像家的感觉。可是他就不知道，有时候我听到很像一个阿莲在讲话，还是一个阿斌，我说哇 ，this feels like home 他就是不了解，他看着我讲哈，为什么嘞？ Then I just okay 啦。那你之前就是你3任都是马来人对吗？那你们就是有遇到什么culture shock？比较年轻的时候是真的无所谓，因为谈恋爱当饭吃嘛，那个年纪。把后来慢慢长大了以后，发现好像有一点难以割舍吃猪肉这件事。我记得印象非常深刻，他就是我18、19岁交的一位，然后他是就是马来人，然后有一次我就跟他说，他问我，baby 你在家里吃什么？我就跟他讲，我在家里吃我妈咪煮的排骨汤，然后他就传我简讯说，你知道我们不应该吃猪肉吗？我那时候也想说要尊重他，我了解他的意思，然后我心里面还是有一点 sad because 我妈咪煮的东西我也不可，我现在也没有跟你结婚，也没有跟你订婚约还怎样，然后就这样子说，我跟你出去的时候，或者是跟你家庭在一起的时候，当然我不会去动这些东西啊，因为这样子也对你不尊敬嘛。可是没有你的情况下，跟我朋友在一起，或者是跟我家人，我觉得这是我应该可以做的一件事吧。那你们最后是有没有因为文化还是宗教分手？没有，最后是他cheat on我。所以他不可以吃猪肉，可是他可以吃其他东西。没错，没错。那我们也上街进行了采访，所以让我们来看看父母们对异族恋有什么看法。OK， 你可以接受 interracial couple 吗？要啊，我觉得很正常吧。可以啊，其实大家都是人啊，不管种族和皮肤颜色。可以啊，大致上是没问题啊。但是如果宗教有什么关系的话，就可能会比较复杂了一点。现在可能也许他们很开心，但是5年后、10年后可能会有其他的一些问题了。你可以接受你的孩子跟异族同胞在一起吗？可以接受，可是偷偷他们在一起的时候，有可能他们会比较多问题。example 来，他们有可能不可以吃猪肉，但有些东西他们要比较注意，来很像耳这些。你喜欢一个人就不应该看他是什么颜色的。我觉得爱是不分边界啦，如果他们是相爱的，为什么不可以在一起？对啊，所以你们是赞同他们的看法？大部分是真的是这样。对啊，I mean 上一代毕竟被上一代带大的，所以可能还是有一些种族的差异或者是偏见呀。大部分父母啦看到他对我女儿很好，还是对我儿子很好，我觉得 after that 都不是太大的问题。因为在我们做的调查当中，就是年轻人不想谈异族恋的另外一个原因是，有35%说是因为宗教考量。我觉得父母每次说到宗教的时候是，如果你们现在很像很爱对方，只是你们2个就比较容易。可是你们有孩子的时候，比较难选哪一个宗教。可是我也是有朋友说，then 就让那个孩子自己 decide 吧。我们2个都会教他不一样的，然后他自己选择。没有宗教会叫你做一个坏人，还是一个不好的人，一个不善良的人。然后你们如果就是要 convert 的话，你们会接受吗？我觉得可以啊，可是我要 convert。对，就是我觉得像你说的信仰这个东西很神圣的，but 如果今天是我逼不得已，那有何意义？你自己都不喜欢这个宗教，还是不了解、没有兴趣的话，我觉得久以后会很像对他有怨恨吧。那就是在我们的调查中，就是年轻人不想谈异族恋的另一个原因是，有37%的人说是担心父母反对。对，就是父母，每次都是父母的。对，你们的父母有反对吗？没有，会有一点考量。回家的男朋友当然就是有既定印象，就是新加坡人大多数会有的那些既定印象这样子。
比如说什么？哦，这样子是不是你不可以穿什么什么？是不是到他们家会不会比较不舒服，还是怎样？或者是他们也怕重男轻女啊，对我不好啊，或者是一些比较偏见歧视一点的那种印象啦。我的爸爸 actually， 因为我爸爸是印度人，妈妈华人嘛，所以我觉得他有一点很像 internalized racism to him， 来自己的种族，所以他知道是华人的时候，他很开心，他来哦，很好很好很好，华人很好这种东西。我的女朋友的爸爸跟他的爸爸一样，就觉得说你不要去跟印度人谈恋爱，因为他本身是印度人，他懂印度人的想法。所以他就这样子，所以他就觉得，找了一个华人的男朋友，不错，对。所以我本身我是比较庆幸啦，我的父母没有反对。哇，我觉得你们父母都很开明哎，因为我本身是没有谈过异族恋，但是我记得我在小学的时候，就是我有无意中的透露出我可能喜欢班上的一个马来人的男生，然后我父母就很生气。他们属于比较传统的那种，就讲不可以跟其他种族的人谈恋爱，所以我觉得可能很多人的父母也是这样子的。那就是你们有开始异族恋的时候，你们周围的朋友有什么反应吗？我的圈子也没有很大，所以到头来那几位朋友都大概知道说，你喜欢什么类型啊？其实也不稀奇。有一些朋友当然就是会觉得哦 nice，you know，but 有一些可能他们第一反应就是哈这样子的那种反应，然后可能会问很多问题。那以前我可能会比较年轻的时候，可能会有一点offended，like what kind of reaction is this？他们会说什么样的 racist comment？印度人不可以的啦，马来人不可以的啦，不可以吃猪肉都不好的。哇 shit， 我真的会觉得不要给他看，不要给他们看到，我就真的也会把它当笑话笑一笑，然后就会把在那个笑的时候顺便跟他们讲一些大道理，这样子，就以笑话的方式去缓和，然后去跟他们讲说 I understand your point of view, but I'm not part of it，这种。我们以前华校的学生，就男生聚在一起都会讲一些有的没的、这无聊的东西，所以到长大之后，我谈恋爱的时候，我才发现，其实这些东西是不能讲的，或者是这些东西对女方或对这个种族的伤害是很深的。你还记得他们有开玩笑的说出什么样的话？以前就很喜欢讲说，这印度人很臭啦，这印度人很喜欢咖喱味啊，这样东西。那你们在 social media 上分享另一半的时候，就是会不会遇到 racism？我的就不用讲了，我的就很多了。所以外国观众当他们更不了解说新加坡是一个多元种族的一个社会，他们的第一反应是印度人跟华人不能在一起。有些人可能会说印度人跟华人，请问你关灯的时候你只看到一个人，我要怎么去回复他？我要说你是傻子吗？我就觉得说我没有必要去回复他，我就觉得说他要这样子讲，这代表说他本身的一个素质是不好。那这时候小云会很受影响是吗？对，他很想谈一段普通的恋爱啊，但是从外界的看法，会对他造成一种心理的压力。其实我会去开一个小号。然后我开一个小号，我会去攻击别人他们，我会去。所以其实上，如果你看我们视频在评论区可能在他们的评论底下会有几个一样的人一直在攻击他们，就是你，就是我。如果我 scroll TikTok， 我看到这种东西，我自己会很像 comment， 我有看到很多个很像why would you date her? She's Indian， 不是很臭吗？还是为什么这个为什么她这样美会跟你谈恋爱这种东西？那我就会讲很像 dislike the comment or like you know， 因为我觉得干嘛？那你们就走在路上的话，会有什么异样的眼光吗？我去一个 cafe 的时候，然后我跟我男朋友去，然后这个waiter 他给我们这个位置是很尴尬的位置，很像坐旁边，可是是一个 L shape， 所以我就maybe 只有这个位置嘛。然后后面那两位是两个华人，女的跟男的也是，然后他让他们坐在这个 like opposite each other like normal table， 然后我就like这样很 confused， 因为我们先到嘛，所以我就跟我男朋友讲，为什么他们坐那边，我们坐这个尴尬的 L shape， right？ 然后我就excuse me，
去我们先到，我们可以坐那边嘛。然后他就去，他们不懂去做什么，然后回来他讲，他们坐那边，因为他们是在一起的，他们是在谈恋爱。但我就很惊讶，因为我 firstly 你去interview 他们是吗？你怎么知道他们是在一起的？他走掉就是因为在问他们。然后第二个是他们在一起，但我们不在一起咩？因为我们是不一样的种族，就不在一起咩？是最后有换到为止。有换啦，可是就是在一个很不甘愿的情况下。对啊，因为感觉很不好啦。那个整个情绪就是就是很爽哦。那你们觉得就是社会现在已经对异族恋越来越开放了吗？ Yes， 一定会啊，因为我很像我们开始聊的时候，我说在路上已经有很多，因为我父母是异族恋嘛，所以我知道他们那时的情况是更惨。我爸爸跟我讲，我阿嬷她要嫁给我妈妈的时候，我阿嬷是很反对的。对，那时候他们走在路上，还是很像给朋友看到，还是什么，都是很这样很不好的reaction，每次都是为什么你要跟印度人？为什么这种东西？他们谈恋爱的时候会要偷偷摸摸的。对啊，那更加 exciting。原来是这样子。等我爸爸跟我阿妈讲，你是黄色，我是黑色，可是切的时候一样颜色。对啊，然后我阿妈就 OK 啦。我觉得就是一代会比一代去进步，去包容这些可能历代的没有办法包容的东西。那你们对于想要尝试异族恋的人会有什么建议吗？ Just go for it， 对啊，就是你不试你不会知道。你觉得彼此有很多不一样的东西，可能会变成话题，可能会变成一个很 exciting 的东西，一个很会mutually interesting educating 的东西，可能会让你的感情更加很像更多颜色吧。Yeah, like you said, just go for it. Cause like 你没有去试的东西，你永远都不会知道。而且何况你都喜欢这个人了，或者是对这个人有好感了，你在想要不要踏入这个恋爱的时候，你一定会做一些思考。最重要的是不要以外人的想法来影响你的这个思考的方面。真的。如果你怕试的话，是因为你的朋友会说什么，但那个不是你的朋友，就是这样子说。对啊，如果你要这么怕你喜欢一个人吧，你这么怕你朋友会说什么，但就不要跟他做朋友咯。找新的朋友啊。对，找新的朋友。如果你的父母会这样讲的话，他不是你的父母。我觉得新加坡作为一个多元种族的社会，其实就是异族恋是越来越普遍的东西啦。但是我相信，就是如果我们就是更多理解、更多尊重不同的文化和背景的人，那我们就可以成为一个更和谐的社会。感谢大家的收看，喜欢我们视频的话，记得点赞、订阅、分享，拜拜。拜拜。